转向红毯上的五位年轻艺人，他们就是入围最佳潜力新的 Janelle 胡玉诗、 Kiki 林昭婷、 Das Didi、 Joey Ping 黎格欣，还有 Jero 黄俊荣。最佳潜力新也是今年红星大奖新设的奖项，最终谁得奖还未知，不过入围就是肯定，也是对新人的莫大鼓励。其中 Jero、 Kiki 还有 Pink 呢，各自是以戏剧《守护星》、《卫国先锋二》和《零探》当中的亮眼表现入围的。 Das 玉诗则是以短篇综艺节目《刷一刷》入围。